接下来会发生一场有趣的战斗吗？ 没必要多费力气。 现场搜查。 不会疼的， 只是让你麻痹一下。 我去那边。 随时补上场，烈已经拖得太久了。 我在你旁边， 骚扰最近的敌人。 那就让他们埋葬在这里。你打断了，干净利落的解决他们。不会疼的，只是让你麻痹。不要打扰我思考。交给我吧。晓得了，你越界时从来没有停过后。我在你旁边感冒，我路又低。你以为你的牺牲能换来什么？我没问题的，冷静一些呢。晓得了。 加利亚，迎战！这是一次警告。随时，你以为你的牺牲能换来什么？准备，心の心の流れ。 盖里耶摩，断头，开动！嗯，还是真是来，让你尝尝太子枪的威力。射击，在不越界时，从来没有考虑过后果。不许动！你打断了，太子。那咱们就出去吧，断头。 让你尝尝太子枪的威力。怎么了？该我出场了吗？希望我能堂堂正正。这里的空气好浑浊。 明白，小梦，我路又低，戴上耳机，开始行动吧。我在你旁边，别出声。瞄准你了，这就是战场啊！小心身后的人。随时开始战场，烈已经拖得太久了。 随时可以行动。放轻松，放轻松。1对1，还是1对多？瞄准你了。 别吃醋，不可穿过。晓得了，现在才想到他，好紧。发射！我没问题，冷静一些吗？不用多说。 该我出题，难道出不了吗？要射谁？幸不如命，全部解决了。太严肃了，是吗？